解盘的时候，我们都会拿出这一支，因为它前端有可以绝缘的，所以避免你在锁的过程中它会去电到。因为我这一支是我自备的，所以它前面的锁的时候它没有那么的密合，它锁的时候有时候会滑掉。而新阴阳提供给我们的这一支也是绝缘的，但是它的前面的十字，我们平常在锁的螺丝是比较密合的，所以它不会因为你去转的时候让它滑掉或者是滑牙的情形，这样子。这是我原本的，因为它的握把它是比较小的，所以你在施力的时候是没有那种施力感。新益阳它所提供的这一支，它的握把这边的地方它是比较大的，所以因为我们在握的时候，它这边会拱起来，所以它空间会比较吻合我们人体工学这样子。嘿嘿。